进攻禅师太极拳简介。进攻禅师太极拳是由陈继升宗师所创。陈继升宗师在70余年武术生涯中，经过对太极拳理论与实践的研究总结，深感各家太极拳都独具特点和优点。例如陈氏的禅师，杨氏的舒展大法，郝氏的卢彩薄冰之功，吴氏的引进落空，孙氏的开合等，应用到推手当中各有专门的功夫，但都必须进行精细的演练，方能体会到其中的奥妙。进攻禅师太极拳不属于某一门派，它是陈继升宗师在多年演练陈氏、杨氏、郝氏、吴氏、孙氏等太极拳和太极球、太极大杆的基础上，结合早年练的八盘掌、游身八卦掌、迷魂掌和形意拳的体会，在实践中创编出来的。进攻禅师太极拳具有进攻和禅师相结合的特点，进攻需静战放松，做到全身肌肉无余紧张，大脑入静，促使大脑皮层机能得到恢复和休息，使皮层内的兴奋与抑制的过程由不平衡趋向平衡。如果人的机体气血运化失去平衡，就会产生疾病，走向衰亡。进攻即是无极，无圈，无圈是武术中的上层练法。大脑入静，姿势正确，动作熟练以后，即可做到静中有动，动中有静，有动似无动，无动似有动，似有意似无意，才能达到全无全、意无意、无意之中是真意的境界。这是达到去病延年、强身健体和提高技击价值的关键。禅师既要求身躯和四肢密切配合，做到一动即禅，无有不禅。禅师为螺旋式运动，它在全身运动中做到大圈、中圈、小圈以至无圈的禅师，四肢包括上、下、左、右、顺、逆、内、外的禅师。各种禅师运用于无形之中方为上乘。进攻禅师太极拳的锻炼价值，从生理学的机制上来评定这项运动的价值时，应当从两个方面来考虑。一是实践效果，以它的科学理论为依据，我们认为进攻禅师太极拳之所以有它的锻炼价值，首先是因为这项运动加强和锻炼了大脑皮层的抑制技能及其灵活性，在它的锻炼过程中慢慢地建立了复杂的协调机制，改善了中枢神经器官的机能，恢复兴奋与抑制的平衡作用。二是在医疗体育方面也有它更好的价值，它可以治疗神经衰弱、失眠、肺结核、肠胃机能的失调、消化不良、心脏病、关节炎、肾脏病等症，均有良好的辅助作用。进攻禅师太极拳作为放松的练习，还特别适合于舞蹈演员和歌唱演员的辅助训练。我们希望进攻禅师太极拳在传播当中引起大家的注意，特别希望医疗体育工作者及生理工作者对于这项民族体育的进攻禅师太极拳给予进一步的重视和推广。进攻禅师太极拳13式。第一式，预备式，以立正的姿势站好，重心要平稳，头正身直，舌底上额，下巴微收，呼吸自然，两臂放松，两肘放松，
两手放松，腰胯放松，膝盖部放松。膝盖部放松，即四直非直，四曲非曲，两足跟并拢，两脚尖一拳距离，两足平均受力，此为预备式，又名无极式，也是静战的姿势。第二式，起势，小指外领，徐徐上抬，至胯平时，手心向后，小指在上，大指在下，两臂继续上抬，至肩平时，两手心儿冲下，两臂伸直，两手继续上抬，徐徐在头前相抱，两臂送出，食指相对，大指在下，小指在上，与头高，两脚尖并拢，抱球。第三式抱球，两手心相对，与肩同高同宽，两手旋转，左手在上，手心向下，右手在腹部，与腹部同高，手心向上，左腿向前迈出一步，徐徐向前弓步，然后上右手右脚，右脚尖外掰45度，向右转起，两臂分开，侧左脚尖，脚跟落地时两手前伸，然后向左转起，左手心冲下，右手心冲上。